我就当作唱催眠曲给你听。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，挂在天上放光明，好像许多小眼睛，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。唱这首儿歌，都还想起细汉时阵看电影，电影里面的男女主角也是安尼，就会看星星，看日出。那时阵我都在想，以后我大汉，我嘛要参像伊同款，跟我心爱的人，就会去夜游，就会迎接第一道曙光。想不到你真的替我实现我少女时期的梦想，多谢你，让我很幸福很快乐的。常常看我爱你，那你呢？你也会说叶小秋我也爱你。总想要睡，没事情，没事情，你快睡了。我阿早要睡了。叶小秋，你是有够神经质的呢，真该陪我待机，你别安尼家己行家己啊。